来关心军方传出两起违纪案，有一名张姓的阿兵哥居然在站哨的时候私自翻墙外出，跑到附近的私娼寮嫖妓，完事之后居然因为身上的钱不够被扣留了，最后还得出面这个连长呢付清了3000元的嫖妓费来赎人。另外还有一名沉迷在赌博电玩的刘姓上尉，只为了到电玩店翻本，居然是假造父亲的布文来请丧假。在新竹湖口装甲部队服役的一名张姓士兵，负责夜间站哨时，居然脱下军服，放下无线电，翻墙外出，冲到军营附近光荣路上的私娼寮嫖妓，还因为钱带不够被扣留。张姓阿兵哥求爷爷救人，住在外县市的阿公远水救不了近火，只好请部队连长拿3000元去赎人。长辈会来付这种钱呢？真的是很夸张，很离谱啊！对啊，太离谱了。何以大过3次的处分？在9月22号晚间送到国军辅导教育中心实施这个8周的悔过教育，他涉法的部分我们移送军检侦办。阿兵哥违法的行径还连累300多位同袍，被要求加强战绩训练，还有原本可以放荣誉假的权益取消。军纪涣散不止这一桩，一名海军陆战队刘姓上尉因为沉迷赌博电玩欠下了赌债，他竟然异想天开，诅咒自己的父亲，假造复文向部队请假要去翻本，要伪造复文，对国家不忠，对父母不孝，所以我们依法办理啊，绝不妥协。刘姓上尉被记3大过3小过，移送军法审判，只是连两起违纪案，这让军方的面子真的挂不住。